大家好，欢迎来到小樱话。这一期继续给大家讲《大奥诞生：有功加光篇》第二话。上期我们讲到，宽永年间突如其来一场赤面天花肆虐，使得日本国内男子人数锐减。为解救世人于苦难，遁入佛门的一时庆光院新任住持万里小路有功，其弟子前往江户谒见幕府第三代将军德川家光，行继任之礼时，被早已趋近其出色容貌的将军乳母春日菊夫人用强硬手段逼迫还俗须发，进了大奥做将军的侍从，却没想到将军家光竟是女子之身。原来真正的将军家光早已在6年前死于瘟疫，所有的一切都是春日菊夫人为防德川血脉断绝引发天下大乱，联合长子正胜、幕府重臣六人众导演的一出男女逆转的惊天骗局。而有功实际也是为将军繁衍子嗣备下的一颗种苗，且如今既然知晓了这个秘密，那么就意味着终其一生都无法再踏出大奥。听正胜警告性的说完，有功恍恍惚惚地回到住处，面对迎上来的玉荣，不知该从何说起，也犹豫是否要全盘告知时，一个名叫村濑正资的管事突然不请自来拜见。大奥固有的规矩冗杂繁多，村濑自我介绍是奉春日菊夫人之命前来负责有功的饮食起居兼向导。对于有功提出的想向家人以及庆光院寄信一封以报平安的要求，表示受难从命后，转告他幕府已经派人到万里小楼家通知了一切，并奉送了金钱以表心意，其父亲有纯大人对此十分欢喜。另外，一师庆光院也早已在有功续发这一年期间顺利推举出了新住持，万事都已落定，实在无需挂心。希望破灭，退无可退。有功听后沉默不再多言，玉荣是愤恨不敢言，村濑却平静说完又提了一个要求，更确切地说是命令，命令有功进入武家门就请改掉阴阳怪气的京都口音，逼公家子弟做侍从又不让再说家乡话。遭如此羞辱和连番打击，春日菊夫人想想都开心，有功必然是像霜打的茄子一样蔫。然而出乎他意料的是，有功听后竟莞尔一笑，当即就很上道的操着一口流利的江湖语回来话，之后更很有自知之明的很快精准地定位了自己挽救德川于灭亡危机的种马身份，佛系地任命了既来之则安之的大奥生活。唯一愧疚的就是让玉荣也被禁锢在了这里，不过玉荣自己却很庆幸，因为如若正胜所言，将军的女子身份是极少数人才知晓的机密，那想来所有窥见这个秘密冰山一角的人应该都已经像明慧和那个游女一样被杀灭口，很可能包括被放走的另外两个游女，更甚者所有被年轻浪人取而代之的原大奥中的所有女中。如果真是这样，玉荣主动自求留下，其实无意间是保住了自己的一条命，只是想想都让人后怕。当然事实也确如玉荣猜想，江户城本丸大奥曾经是除了将军大人之外其余男子一律不得进入的地方，随着真正的加光宫的离世，变成了只有男子才能入住的深宫。但陪着少女加光一起悄然生活的众人居住的大奥，其实并不是广义上的大奥，而是四壁高筑、大锁把守、守护严密、由春日殿辐射扩展圈成的大奥中的大奥。而在这大奥中的大奥内，知晓将军女儿身的除了有功、玉荣和春日殿的侍从们，还有三位被称为御中阁的将军侧室后备人选及其小侍。三位御中阁分别叫角南重香、盛田赖秀和和田正隆，也就是面前这三位正由村濑给有功引荐的四方莲、三白眼和络腮胡。反正不晓得侧室的备选标准是什么，但看这颜值大概也许或者是奔着赖眼睛好生养吧。为方便以下解说，暂且就先称他们为备胎甲、备胎乙、备胎丙。据说三个甲许是备胎备了好久始终都入不了将军家光的眼，所以练就了三颗郁郁不得志的怨男心，初见有功就满怀敌意地开启了冷嘲热讽模式。甲说，喜欢这等为了钱迷得心窍还俗的小白脸，小女子的口味真是幼稚。乙说，将军性情刚烈，想当年可是亲手宰了自己的第一个男人，这般文弱书生肯定驯服不了这样的野马。丙说，看这美貌，说不准一早就被寺庙里的和尚们那傻傻乐呵呵。甲又说，这样一来和将军两人岂不是不是姐妹胜似姐妹。叶说，那可好了，两个女人躺一个被窝，有心无力，有力无心。丙接着说，呼呼呼呼呼呼呼。堂堂武士言辞之粗鄙，嘴脸之可恶，
着实让原以为无家之人不善言谈的有功见识到了什么是表里不一，知人知面不知心，将军几家求，男人也疯狂，秀才遇见泼妇，有理说不清，同是天涯沦落人，男人何苦为难男人，还有何为长舌男。当即回敬了三人一句君子泰而不骄，未尽之言留待他们细细品味后，也好心忠告了一句小心祸从口出。奈何三人之中两人都是文盲，只有备胎甲知道君子泰而不骄后面接着一句小人骄而不泰，教训人反被教训，三个甲暗恨在心，当晚就扔了一堆烂菜死鱼在有功的卧室门口。这幼稚可恶的报复让玉荣是气不打一处来，可让有功却只联想到了源氏物语里光源氏的母后受皇帝宠爱而遭人记恨的同户更衣，更由此灵之所至给怀里的小猫咪起了若子这个名字。若子取自光源皇子的侧室子夫人的乳名，真是既妖媚又贴切自己现在的处境。如此自嘲一番，有功便叮嘱玉荣忘了这件事，未做计较。偶然碰见三个备胎还岁月静好的招呼了一声天气真好，却不想这本是息事宁人的反应让坐等笑看有功出丑的备胎三人组自动解读成了恃宠而骄，因为猫咪是将军家光送的。将军家光当时虽说暴打了有功一顿，但也就此伤了心，无奈不知如何表达自己的歉意，就半夜跑到有功住处傲娇地丢了一只猫。其后面对春日菊夫人对有功有什么看法的追问，不仅罕见地露出女儿家的娇羞之态，而且还满怀期待地想再见有功，让春日夫人暗喜缘分真是个奇妙的东西。也让听到风声的备胎三人组越发恼恨嫉妒有功能坦赢将军的少女心，之后直接升级宫斗，扔了一只死老鼠在有功的膳食中。这下有功还想忍，玉荣是再忍无可忍，气冲冲地赶到御膳房大声质问是谁做的。御膳房的人对将军女扮男装一事一无所知，反而对本是和尚的有功卖身求荣还俗进大奥做侍从的传言都略有耳闻，因此直接把有功当成了将军的男宠，认为高高在上的公家子弟不知廉耻堕落至此，真是丢了身为男人的脸。所有人矢口否认了死老鼠和御膳房有关，又冷眼放任备胎三人组抓走了玉荣。玉荣被备胎三人组抓到一处暗室，按着四肢轮流侮辱一番后，运用旱烟正挑别人看不到的地方下手，烫了满身伤，几经折磨才被放回。未免多生事断连累有功，把这件事隐瞒了下来，只拜头村来出面让御膳房的人注意点，不要再放什么死老鼠。之后便强忍伤痛佯装无恙，一如既往的和有功每日学习孔孟之道唐诗宋词。而对此毫无所觉的有功读着王维的君言不得意，归卧南山陲，但去莫复问，白云无尽时，忽然发现自己真的与白云一起远行，飘出大澳，站在了一片天高草阔处。回首望去，明慧依然活着，和玉荣在不远处吵着讨厌江湖，呼唤自己一起回去清光院。狂喜原来一切不过是场噩梦时，却猛然惊醒，梦醒时分，噩梦依旧，年华空逝。二人上神间，备胎甲突然闯进来，二话不说一把将有功拉到了武道场。武道场是大奥男子为了保护将军家光练功习武的地方，担任指导的剑术师赫然竟是那天杀死明慧的泽村云右卫门。泽村没有回避自己杀人凶手的事实，拿过一根木棍请与有功对战，让有功报仇。但有功自认如今虽是俗世之身，但也曾为出家之人，出家人讲究的是慈悲为怀以德报怨，所以不愿动手，只是自请了空挥一千次。在众人的嬉谑嗤笑声中，从日中到日落，汗流浃背的挥完一千下，打脸的瞧不起自己的无视侍从，无声的捍卫了自己的尊严，也酣畅淋漓地发泄了内心隐藏的悲愤和绝望。好了，这一期就讲到这里，更多精彩内容，我们下期再见。